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去年21年在昆山这边增驾的摩托车驾照。增驾好之后就是变成原来是 C1嘛，现在就增加了一个1证。因为昆山这边它没有 D 证可以增驾，只有2轮摩托，没有3轮摩托，然后所以就只能增加一个1证。增加的是可以，因为我之前的驾照是在老家里考的，然后要先把证转到这边，就是转到苏州，转完之后，然后再报名考增驾1证。增驾1证在昆山这边，你直接可以在他那个公众号里面就直接可以预约的。当时我也没有报任何驾校，然后就直接就去里面预约，预约上之后就可以去考理论嘛。然后你提前把理论知识看一下，然后就去考就可以了。预约的哪一天就去车管所当天去考就可以了。考完科目1好像是过了1个星期，你就可以预约考科目2。科目2是就是绕桩还有那些之类的。科目2、科目3、科目4可以当天，如果你能考过的话，就是1天就可以搞定，当天就可以拿证。我因为之前在老家是经常骑摩托车嘛，所以我也没有练车，就直接预约好之后就直接去考了，就在那边宋家港路那边车管所。在昆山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宋家港车管所的。考试其实自己预约考试花不了多少钱的，我这个证考下来全部也就花了200多块钱。但是现在就是如果你去驾校去报名考的话，好像是要800还是1000啊，我也忘了，反正要贵好多的。自己去考的会省一部分钱，但是如果就是你没有骑过摩托车的，你要找个摩托车去练一下，因为他那个考试的摩托车是那一种排量是125的跨骑车。如果你没有骑过的，他那个还有离合，还有档位，你不熟悉的是肯定是不行的。我当时因为我以前在老家的时候经常骑摩托车，所以就是都很熟悉了。到那就考了，就是预约的时候不好预约。我就是预约好之后考科目2那一天，当天我就把科目2、科目3、科目4就全部考了，因为早上去的嘛。科目1因为科目2就是一次性过的，考完科目2然后就接着考科目3。考完之后下午他安排你就是考科目4，科目4也是理论，就用电脑嘛。他是上午考了科目2和科目3，下午就直接考科目4了。然后考完科目4，证就直接就当天就拿证了，还是挺快的。一共花了200多块钱。这个是我以前的证 C1，这个证已经不能用了。这是15年考的，这边是新证，就是想以后买个摩托车嘛，上下班骑。暂时有这个想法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买摩托车呢。等有时间去市里面看一下卖摩托车的。好，今天视频就给大家拍这么多吧。